城东的绸布庄银子可收齐了，还有一家，掌柜的说他们最近手头紧，请我宽限几日。混账东西！这些话头分明欺你年少心慈，故意耍赖罢了。若是换我去，你看他们还敢不敢这么说？文宇啊，你要记住，这欺软怕硬是人的本性。你作为少东家，万不可让这些人牵着鼻子走。 你也不能像你的父亲一样，总是妇人之仁，留下一堆的烂账。要不是我，他这些陈年老账到现在还收不回来呢。二叔说的是，侄儿谨记。嗯，对了，这个怀州的严氏，你可记得？二叔说的是怀州严伯父家。当然记得，他们一家可好？你严伯父的女儿严文秀，现在在怀州城外的云锦庄学艺。 眼看书月后便可学成结业，你严伯父想让他来京城见见世面，顺便学习学习商道。这不写了信来，想让我们接他来苏家小住一段时日。文宇，到时候你就亲自跑一趟吧。侄儿年幼时见过这位文秀妹妹，素颜两家又是世交，举手之劳，那就请二叔即刻给严伯父回信，请他放心，侄儿定将文秀妹妹妥善接到京城。 如此甚好。当年你严伯父将文秀许配给你，做了娃娃亲。如今你们二人已经长大成人，索性这次就将亲事定下来吧。二叔，我与那文秀妹妹只是幼时的一面之缘，婚姻大事恐怕还需从长计议吧。再说了，二叔，苏颜两家门当户对，且那姑娘前些年我已见过，出落的极为标致。二叔。 我拿文秀只是当妹妹看待，要说结亲，万难从命。胡闹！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岂容你自己做主？侄儿眼下无心成家，只想管好苏家的买卖，岂然是不要再提此事了？侄儿告退。你何时才能回来啊？